张学友练歌被邻居投诉。歌神张学友在疫情期间每日都会坚持做运动和练歌，希望 keep 住状态，随时为新工作出发。学友又说他会在屋企练歌，每日至少练一个钟，更会专拣一些平时不敢唱难度比较高的歌来练。但是在他练歌嗰阵，竟然收到邻居投诉，唔通是学友唱歌不够好听？收到投诉之后，学友向管理员打听，原来邻居是个印度人，所以未必听得明他唱咩。对于收到呢个投诉，学友自嘲是因为自己不够红，会继续努力令更多人认识他的歌声啊。